基础物理 2A 1-3 加速度 1-4 等加速度，这是106年的平时测验。1-4题是题组，一个子弹列车做直线等加速度运动，过 A 站的时候速度是20公尺每秒，在经过30秒钟通过 B 站， AB 两站相距1500公尺，则第一小题，通过 B 点的时候瞬时速度是多少公尺每秒？我们看底下这个图，题目说有个子弹列车，我们把子弹列车当作是一个直点，则子弹列车在直线上做等加速度运动，通过 A 站的时候速度是20，因此左边这一点，这个是 A 点，当列车经过 A 点的时候速度是20公尺每秒，经过30秒钟通过 B 站，右边这个是 B 站，从 A 到 B 经过30秒钟的时间，可是题目说 A 到 B 两站相距1500公尺，所以从 A 到 B 这里有1500公尺的距离。现在题目要问列车经过 B 点的时候瞬时速度是多少，假设 B 点的速度这里是 VB，从 A 到 B 30秒钟走了1500公尺，我们利用 S 等于2分之 V0 加 V 乘以 T， S 位于 A 到 B 有1500公尺，等于2分之 V0， 一开始初速是20，后来末速是 VB， 乘以经过时间 A 到 B有30秒钟，所以30和1500约分一个一，这里是50，2乘50有100，所以100等于20加 VB， 因此 B 点的速度有80公尺每秒，所以列车通过 B 点的时候瞬时速度是80，所以第一题猪的答案。第二题，乘上题，此列车的加速度是多少？我们看图上，从 A 到 B 经过30秒钟的时间，可是 A 站的速度题目说是20， B 站的速度我们求出来有80，所以加速度是把速度变化 delta v 除以时间 delta t，后来速度减原来速度除以经过的时间，这个就是加速度，可是后来是在 B 点，后来 B 点速度是80，减掉原来 A 点速度是20，末速减初速两个相减，这个叫做速度变化，速度变化除以经过时间30秒钟，结果80减20 60， 60除以30，因此加速度是2公尺除以秒平方，所以列车的加速度等于2，因此第二题一的答案。第三题，列车从静止到 A 点的距离有多少公尺？列车从静止到 A 点，假设静止的位置是这里，如果这里是 O 点，所以列车在一开始 O 点的时候速度是0，可是到了 A 速度变20，但是整个过程是等加速度运动，而加速度我们在第二小题求出来加速度是2，所以我们利用 V 平方等于 V0 平方加上 2AS， V 平方就是末速，从 O 到 A， A 是最后，速度是20，所以在 A 点的速度是20，因此20的平方等于 V0， 初速是0，所以一开始是0，加上2乘 A， 整个过程从头到尾是等加速度，所以我们在第二小题求出来加速度是2，所以乘以 A 等于2，乘上位移是 S， 这个 S 就从 O 到 A 的距离，因此20的平方400等于224S， 因此 S 等于400除以4，所以有100公尺，因
尺，从 O 点到 A 点经过100公尺的距离，所以第三题 C 的答案。第四题，列车从启动到 A 点经历多少时间？从启动到 A 点要求经过的时间，我们可以利用 V 等于 V 零加 AT， 因为整个过程是等加速度 ，V 末速 ，A 点是最后，所以到 A 点速度是20。可是原来在 O 点的时候是从静止开始，所以初速是0，加上 A， 整个过程加速度是2，乘以经过时间 t。所以20等于 2t， 因此 t 等于10秒钟。从启动到 A 点中间经过的时间，经过10秒钟的时间，所以第四题 B 的答案。我们这一题也可以利用第三小题的结果来求从 O 到 A 所经过的时间，因为 O 到 A 的距离有100公尺，所以我们也可以利用 S 等于二分之 V0 加 V 乘以 T， S O 到 A 的距离100公尺等于二分之 V0， 起点是 O 点， O 点速度是0，加 V 终点是到 A 点， A 点速度是20，乘以经过的时间 T， 20加0是20，除以2等于10，因此这个等于 10t， 10t 等于100，所以 t 等于10秒钟。因此从启动到 A 点经过的时间是10秒钟的时间，所以第四题 B 的答案。5到7题是题组，做直线运动的物体其速度时间关系图如右图，则第5题0秒到4秒内的位移是 S1， 4秒到8秒内的位移是 S2， 则 S1 比 S2 等于多少？我们看旁边这个图，这是一个 VT 图， VT 图图形下的面积可以表示位移，可是0秒到4秒的位移，我们看图形上这是一个梯形面积，0秒到4秒的梯形如果这块面积叫做 S1， 则 S1 等于梯形的上底是 4， 下底是 12， 所以4加 12， 这个是上底加下底，乘以高是 4， 除以 2， 这是梯形面积，所以4加12等于 16， 16先除以 2， 剩下 8， 再乘以 4， 等于 32， 所以 S1 这块面积是 32， 表示位移有32公尺。而4秒到8秒的位移，这块面积如果是 S2， 则 S2 等于4秒到8秒，这也是一个梯形，所以上底是 4， 下底是 8， 所以4加 8 乘以高是 4， 除以 2， 这是 S2 的面积，所以4加 8 12， 除以2是 6， 6是24，因此4秒到8秒的位移有24公尺，所以现在要问 S1 比 S2 等于 S1 位移是 32， S2 位移是 24， 所以32比24等于前后项除以 8， 所以变成4比3，所以 S1 比 S2 等于4比3，所以第5题A 的答案。第六题，0秒到4秒内的平均加速度是 A1， 4秒到8秒的平均加速度是 A2， 所以 A1 等于平均加速度等于速度变化除以时间，所以0秒到4秒的速度变化后来4减掉原来12，把后来速度减掉原来速度，这个叫做速度变化，除以经过的时间，0秒到4秒经过4秒钟，所以4减12等于负 8， 因此负8除以4等于负2公尺除以秒平方。而4秒到8秒平均加速度是 A2， 所以 A2 等于速度变化
4秒到8秒，后来是8减掉原来是4，所以8减4，这个是速度变化。4秒到8秒也是经过4秒钟，所以等于4除以4等于1公尺除以秒平方。所以4秒到8秒平均加速度是1，因此要问 A1 比 A2， 因为问量值，所以 A1 的量值等于 2，A2 的量值等于 1， 所以2比 1， 因此 A1 比 A2 等于2比 1， 所以第6题1的答案。第7题，第2秒的加速度 A2， 第6秒的加速度 A6， 则 A2 和 A6 写成数对会是如何？因为 A2 是第2秒的加速度，可是 VT 图一条直线一个斜率，所以一条直线表示一个加速度，第2秒的加速度就是0秒到4秒的加速度，所以等于0秒到4秒的平均加速度。可是我们在刚刚0秒到4秒我们算出平均加速度是-2，所以第2秒的平均加速度等于-2。而第6秒的加速度 A6， 因为第6秒的位置是在4到8的直线上，一条直线一个加速度，所以第6秒的加速度是4秒到8秒的平均加速度，所以等于 A 4秒到8秒的平均。可是我们刚算了4秒到8秒平均加速度就是 A2， 所以 A2 的加速度是1，所以第2秒的加速度A2 等于-2，而第6秒的加速度等于1，所以写成数对是-2 1，因此-2 1猪的答案，所以第7题是猪的答案。第8题，0秒到8秒平均速度是 V， 平均加速度是 A， 则 V 和 A 写成数对会如何表示？因为平均速度是把位移除以时间，所以0秒到8秒的平均速度，我们先求出总位移出来。可是在刚刚前一小题，我们算出0秒到4秒的位移 S1 等于32公尺，而4秒到8秒位移 S2 等于24公尺，所以0秒到4秒位移 S1等于32公尺，而4秒到8秒位移 S2 等于24公尺，所以0秒到8秒全部总位移两块面积直接加起来，总位移 delta S 等于32加上24，所以等于56公尺。可是56公尺是8秒钟，所以平均速度等于总位移除上经过的总时间，所以总位移56除以时间8秒钟，因此平均速度是7公尺每秒，所以平均速度 V 等于7。而平均加速度 A 是速度变化 delta V 除以时间 delta T，所以我们直接看图上，0秒到8秒第8秒速度是8，减掉原来速度是12，所以8减12这个是速度变化，除以经过时间0秒到8秒经过8秒钟，所以8减12等于-4，-4除以8等于-2/2，这个是平均加速度-2/1公尺秒平方。所以把平均速度跟平均加速度写成数对，平均速度是7，平均加速度是-2/1，所以第8题 B 的答案。第9题，第2秒到第6秒间平均加速度是多少？因为平均加速度 A 等于速度变化 delta V 除以时间 delta T， 可是第2秒到第6秒之间的平均加速度，我们把后来速度是第6秒的速度减掉第2秒的速度 V2， 所以除以经过时间，从第2秒到第6秒经过4秒钟的时间，
可是从图上第六秒的速度 video， 因为第四秒速度4，第八秒速度8，所以第六秒刚好是在4跟8之间，所以第六秒的速度就是4跟8的平均速度。因此第六秒速度是把4加8除以2，所以第六秒速度是6公尺每秒，而第二秒速度 V2 等于图形上0秒钟速度12，4秒钟速度是4，所以第二秒的速度会是0秒到4秒的平均。因此第二秒的速度是12加4除以2，所以等于16除以2，因此平均速度是8，所以第二秒的瞬时速度等于8。所以要求第二秒到第六秒的平均加速度等于第六秒速度是6，可是第二秒速度是8，所以6减8速度变化除以经过时间4秒钟的时间，因此等于负2除以4，所以是负的二分之一公尺除以秒平方。所以第二秒到第六秒的平均加速度是负的二分之一。第九题，猪的答案。第十题，在高30公尺的大楼顶端，将一个物体牵直上抛，使其落在地面。若物体可上升的距离为15公尺，当物体位移大小为4公尺时，物体所通过的路径长为 L 公尺，则所有可能的 L 之和为下列何者？我们看底下这个图，听说有一个高30公尺的大楼顶端，这里一栋大楼，这个高度有30公尺，在大楼顶端的地方，现在做牵直上抛，把一个物体牵直往上丢，而物体最高可以上升的距离是15公尺，所以一个物体从楼顶上这里牵直上抛，到了最高点之后，然后从最高点落至地面。题目说物体上升最大距离，上升到最高这个位置，上面这段距离，这个是15公尺。可是现在题目要问，从出发点算起，物体的位移大小为4公尺的时候，所有的路径长总和为多少？题目先要找物体的位移大小是4公尺，从出发点算起，在出发点的上方这边的位移是正4公尺，而出发点的下方这里位移是负4公尺，而物体最高可以到15公尺然后再落下，因此物体的位移是4公尺的位置，这是 A 点第一个位置，这是 B 点第二个位置，这是 C 点第三个位置。所以如果起点是 O 点，于是从 O 到 A 这个是第一个路径，假设这是路径一，这个叫做 L1， 而从 O 点到达最高，假设最高点是 D 点，于是 L2 等于从 O 到 D 再从 D 再到 B， 这个是 L2 的路径。而 L3 的路径是从 O 点到最高，然后再回到原来位置，假设这个位置是1，然后再往下落下4公尺的距离，所以物体从 O 点先到 D 点，再从 D 点到 E 点，最后再从 E 到 C， 这是第三个路径。我们把这三个路径加起来，全部的总和就是题目所要求的位移的大小是4公尺时全部的总路径和。因此 O 到 A 这个距离是4公尺的距离，因为题目要找出发点位移大小4公尺，所以从 O 到 A 这段位移是4公尺。可是从 O 点上抛，最后又落回 B 点，于是 O 到 D 到 B 这个距离等于从 O 到 D 最高有15公尺，因为底下这段距离是4公尺，所以表示上面这段的距离是15减 4， 所以有11公尺。所以从 O 到 D 到 B 是15加 11， 因此总共有26公尺。而 L3 是从 O 到 D 再回到 E， 再往下又掉了4公尺的距离，
所以 O 到 D 这段距离是到最高点，这里是15公尺， D 到 E 这里又落下来又15公尺，可是 E 到 C 这边有4公尺，因此15加15再加4，总共有34公尺。所以全部总路径长 Sigma L 等于8 L1 加 L2 加 L3 等于4加26加34，所以总共4加26是30，30加34总共有64公尺，所以所有路径长的总和有64公尺，因此第10题猪的答案。11题到13题是题组，我支点以初速 V 在水平桌面上沿直线滑行，受到固定摩擦力的作用做等减速度运动，当行进距离 D 速度变成2/3 V， 则11题支点滑行的时间经历若干时间。我们看底下这个图，听说有个支点以初速 V 在水平桌面上做直线运动，假设左边这一点 A 点，在 A 点的时候速度是 V， 滑行了 D 的距离，这时候 D 是从左边到右边，结果到了 B 点，这时候速度变成2/3 V。 所以11题要问从 A 点到 B 点滑行的时间经历多少时间，因为我们晓得初速，晓得末速，我们也知道距离，所以利用 S 位移等于2/V0 加 V 乘以 T， 所以从 A 点到 B 点经过距离是 D 等于2/V0 加 V 初速加末速，所以是 V 加上2/3 V 乘以经过的时间 T 秒钟，所以这个等于2/V 加2/3 V 变成3/5 V 乘以时间 T， 内向相乘当分母，这时候 D 等于6/5 V 乘以 T， 所以 T 等于6乘上来，所以分子是 6D， 分母是 5V 除下来，所以经历的时间是 5V/6D， 所以11题猪的答案。12题支点滑行时加速度的量值是多少，从 A 点滑到 B 点速度逐渐减小，所以这是一个等减速度运动，因此要求加速度。我们晓得初速是 V， 末速是2/3 V， 所以我们利用 V 平方等于 V0 平方加上 2AS， 用这个公式 V 后来速度是2/3 V 的平方等于初速是 V 的平方加上2乘 A 乘上位移 A 到 B 距离是 D， 所以前项平方乘开来等于9/4 V 平方等于 V 平方加上 2AD， 把 V 平方移过来，9/4 V 平方减掉 V 平方变成负的9/5 V 平方，结果等于 2A 乘以 D， 所以先要求加速度，因此加速度 A 等于 2D 除下来，所以是负的 9/2 18D 5V 平方，所以支点滑行的过程从 A 点滑到 B 点它的加速度是负的 18D/5V 平方。题目先要求量值，量值等于18D/5V 平方，所以12题猪的答案。13题支点滑行的平均速度为若干，平均速度是等于位移除以时间，所以 V 平均速度是把位移从 A 点到 B 点经过的距离是 D 除以经过的时间， A 点到 B 点经过的时间是 D 小题所求出来 T
等于 5V 分之 6D， 水等于 5V 分之 6D。 我们把式子重新整理，变成分母 6D， 5V 乘到分子上面，所以是 5VD， 把 D 跟 D 约掉，所以等于6分之 5V。因此，磁铁在滑行过程整体的平均速度等于六分之五 v， 所以十三题 C 的答案。十四题以后是题组，一车沿直线由静止启动，最初以等加速度行走全程的四分之一，再改以等速度行走全程的三分之二。最后在等减速度至停止。若全程的平均速率是 v， 若全程的距离是 l， 则十四题。若第一阶段加速度的阶段费时 t 一秒，第三阶段减速度的阶段费时 t 三秒，则 t 一比 t 三等于多少？我们看底下这个图，如果这是一个 vt 图，题目说车由静止开始启动，所以一开始初速是零。然后开始加速，全程的距离是 l， 第一阶段走了全程的四分之一，所以加速度的阶段走了四分之一 l。 然后开始改成等速度运动，等速度走了全程的三分之二，所以等速度的阶段走了三分之二 l。 最后开始减速，因为全部的距离是 l， 减掉第一阶段四分之一 l， 减掉第二阶段三分之二 l，所以等于 l 减掉12分之 3l， 再减掉12分之 8l， 所以剩下12分之 1l。 因此第三阶段总共走了12分之 1l。 现在题目要问，第一阶段的时间如果是 t 一秒，假设这个阶段是 t 一，而后面这个时间是 t 三，如果最大的速度是 v1， 我们利用前后两块的面积比，第一阶段的面积总共走的距离是四分之一 l， 第三阶段走的面积是十二分之一 l， 所以两块面积我们先把 l 约掉，前后乘以十二等于三比一。因此第一块跟第三块面积比三比一，可是第一块的面积三角形面积底乘高除以二，所以 t1 乘上 v1 除以二，因此第一块面积等于二分之 v1 乘以 t1， 而第三块面积也是三角形，底是 t3 而高是 v1， 所以第三块面积等于二分之 v1 乘以 t3。 前后项我们把二约掉，我们把 v1 约掉，所以变成 t1 比上 t3， 所以前后所花费的时间等于3比1。因此 t1 比 t3 等于3比1。 14 题 A 的答案。15题，若第一阶段加速度的阶段费时是 t， 第二阶段费时是 t2， 则 t2 等于多少？题目要求这一段是 t2。同样我们利用前后两块面积比，第一块的面积是四分之一 l， 第二块的面积是三分之二 l， 我们把 l 约掉，前后乘以十二，所以第一段等于三，第二段等于八。可是两块面积，第一块是二分之 v1 乘以 t1，而第二块面积是四边形面积 T2 乘 V1， 所以等于前后项把 V1 约掉，因此二分之 T1 比上 T2 等于3比8，所以 T1 比 T2 会等于，因为二分之 T1 是3，所以 T1 等于 6， T2 等于 8， 所以 T1 比 T2 6比8约分3比4。 因此6比8等于3比4。
所以如果前面是一，后面会是三分之四。所以如果前面是 t， 后面会是三分之四 t。所以第二阶段等速度的阶段费时三分之四 t， 十五题 C 的答案。十六题，若全程最大的速率是 v 一，则 v 一比 v 等于多少比多少？全程最大速率是 v 一，可是平均速率是 v， 所以 v 一比 v， 因为平均速率是 v。等于全部总距离是 L 除以经过时间，如果经过时间这里是 t 秒，于是总距离除以总时间，这个就是全程的平均速率。而最大的速率，我们把图形补成一个长方形，在这个长方形面积里面，因为左边右下角这块面积四分之一 L， 所以左上角这块面积四分之一 L， 右边左下角这块面积十二分之一 L， 所以右上角这块面积十二分之一 L， 所以全部长方形的总面积是中间的梯形本来是 L， 加上左上角四分之一 L， 加上右上角十二分之一 L， 所以等于十二分之，第一项是十二，第二项是三，第三项是一，有这么多 L， 所以有十二分之十六 L， 所以等于三分之四 L。 可是三分之四 L 等于整块面积是长乘宽，所以是把 T 乘上 V1，因此 V1 等于三分之四 L 除以 T， 可是 L 除以 T 等于 V， 所以等于三分之四 V， 所以三倍的 V1 等于四 V， 因此 V1 比 V 等于四比三，所以 V1 比 V等于四比三，十六题猪的答案。十七题，若第一阶段加速度的阶段加速度的量值是 a 一，第三阶段减速度的阶段加速度的量值是 a 三，则 a 一比 a 三等于多少？前面第一阶段加速度是 a 一，后面第三阶段这里的加速度是 a 三，从图上。A1 加速度是速度变化除以时间，所以速度变化后来速度 V1 减掉原来是零，这个是速度变化，除以经过时间 T1 秒，结果等于 V1 除以 T1。 而第三阶段的加速度 A3 等于末速是零减掉原来 V1，所以经过时间，后面时间 t 三秒，所以第三阶段的加速度是负的 v 一除以 t 三。现在要求第一阶段加速度量值 a 一比上第三阶段加速度量值 a 三，所以 a 一比 a 三等于 a 一是 v 一除以 t 一，可是 a 三。A3 是 A3 的量值，所以负号去掉，因此是 V1 除以 T3， 前后项把 V1 约掉，所以等于 T3 比上 T1。 可是我们在前面 T1 比 T3 等于3比1，所以我们在前面的小题我们求到 T1 比 T3 等于3比1，因此现在 A 比 A3 等于 T3 比 T1， 所以等于1比3，所以 A 比 A3 等于1比3，所以17题 A 的答案。
植物需要细心的照料，才有丰硕的果实；读书需要扎实的功夫，才有深厚的实力。愿这段话与您共勉。我们这个单元就到这里结束。